大家好，我是小妹儿。不好意思哈，最近断断续续的更新，因为阳康之后，我的身体状况不是很好，一直在吃药。你们有没有跟我一样的？就是好了之后老是咳，然后又掉头发。我去捡了中药，医生说呢，我伤了气血，得喝中药。看我这头发掉凶凶，尤其是像我们这些宝妈带娃儿，真的很辛苦。给全国人民的宝妈说一声，你们辛苦了。我引以为傲的头发就是那么多了。你们一定要保重自己的身体啊！就算是好了之后，也要注意保暖，不能冷到，不能累到，要把它当坐月子养。他说掺水泡半个小时，刚刚抹过药引子就行了。我去把我的鸡娃子喂一下。我这个地方有一个猪圈，你们看，可以养2头猪。开了春我就去买小猪儿，不给它顺出来。去搓点骨子。房东阿姨把他家的鸡呀还有粮食都卖给我了。这是去年子的陈谷子。周嘉欣，走，跟我去喂鸡哥哥。快点去看牙牙，去不去？慢点。哎呀，是看牙牙跑得飞快。走，去喂牙牙啊！这是谷子，谷子喂牙牙。这个是我们的鸡圈。哎呦喂！燕儿来，燕儿来，呀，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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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，你喊慢，你喊咕咕咕咕咕，来，哎呦喂！这些鸡屎传来的，开了春了来当肥料。我在那底下去看哈，我还没去看过那个的。这一头就是我们的鸡圈，底下是个河根儿。咦，下蛋儿了没？这底下就是河根儿。开了春我再养点鹅儿，嘎，这一头，嘎嘎嘎，好安逸。就是捡蛋儿不好捡，有点像我腰妈那个位置，它到处那些龙头到处下。你看这个枇杷都结果果了，哎呀，有枇杷吃了。这个药要熬3道，那3道的水要冲到一起喝。昨天那个医生跟我分享了一个方法，他说加点有柑橘的都可以，我家只有耙耙根儿。用这个煮水，止咳化痰的。如果有红袍根儿的话，就更安逸。现在红袍根儿不好找了，皮皮和果肉都给它弄到一头，这个弄起大人娃儿都可以喝。再整一个雪梨，皮皮和果肉都要。他说的不能吃冷的，水果那些都要吃热的，还有不能吃辣的，不然的话紧了都不得好。冰糖、茶水，这熬起大人娃儿都可以喝，好安逸嘛。我这个橘子水熬好了。哎呀，感觉有股陈皮的味道，弄点来喝一下。哎呀，好热喝哟，从头暖到脚。这2天是腊八节，我去买点那个大蒜回来煮腊八蒜。有没有人吃过腊八蒜嘞？我觉得还好吃。看我煮不煮得成功哈。哎呀，明年子要种菜了。